在乳山南黄镇的静谧深处，时光被温柔地拉长。这里有一方独门独院的期间，精装雅舍，推门即是生活，拎包便可安放半生向往。这不仅仅是一处居所，更是一方自给自足的生态天地。前后10亩鱼塘，四季波光潋滟，倒映着天光云影。10余亩菜园与果树环绕，60多棵柿子树在秋日挂满金黄的灯笼，300棵挺拔的杨树与苍翠的槐树交织成天然的氧吧。在这里，餐桌上的鲜甜来自脚下的泥土，呼吸间的清冽来自林间的微风。居所虽隐于田园，却从未远离尘世的便利与浪漫。驱车10分钟可达镇上，感受乡村大集的浓郁烟火气。向东3公里，便能听见大海的潮汐，那是清晨最自然的闹钟。距银滩仅10公里，随时可以奔赴一场海边的日落与晚风。不争朝夕，自有天地，一院一世界，半亩菜园种春秋。在这里，您将真正体会到不下堂檐，坐穷泉壑的旷达与安然。在这里，您既能拥有独门独院的私密与宽敞，又能随时切换至海边的浪漫与集市的热闹。好房不等人，欢迎实地品鉴这份藏在胶东半岛的田园宝藏。去探索，眼底有光，从此不怯懦。别被琐碎磨掉你气魄，开心难过别再藏心窝。漫漫长路惊心慢慢走过，人是靠热爱和感受活着。世事难分，世间对与错，得失浮沉，不必太执着。休叹流年，岁月经蹉跎。坚守本心，终会有收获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